当我用 cos 系美食抗议朋友来我家蹭饭，新柠檬 cos 黄瓜。你别在这睡，你怎么哭？哎呀，你家就这么一点能填饱肚子的东西，那不爱说你。你看我以前胖乎乎的多可爱，身体真的是。这什么红黄瓜？听起来开胃了，也可以。闪一边，我们在庆功宴，谁叫？神经病吧你啊！泡个柠檬在里面。哎，你看一下，我去拿外卖，我点了炸鸡。炸鸡，我去拿，我去拿。生姜 cos 炸鸡腿。你别在这睡，你怎么哭着脸？谁叫你还搞不清楚我跟你的差别？我是幸福 man， 我是幸福 man， 我是幸福 man， 你是肉仔，快点闪一边，我们在庆功宴。炸鸡，清楚，还是组合哎，你不会点吗？这么大个车哎！我是幸福 man， 我是幸福 man， 你是肉仔。还是这样，你这人没救了！我跟你说，没事就爱搞这种事情。大干累，美女都在。红糖啊！哇，你一天就拿这些东西来糊弄我。你有没有发现吃这么多次生姜脸色都好多啊？我还特地给你煮了红糖水，不谢谢我还在这生气呢。喝点好的吧你！这护山阿姨的5红元气慢养瓶，里面有5种红色食材，这用料也太用心了吧！谁叫你还搞不清楚我跟你的差别？而且还要好喝，妈天天喝觉得不错，让我们也喝，跟你那有半毛钱关系啊！那姜和红糖也是好东西。哎，滚！香蒲 cos 火腿肠。哎，别走啊，还有好吃啊！滚！怎么哭着脸？谁叫你还搞不清楚我口啊？这肯定不是姜做的吧？因为根本就没有那么惨的姜。快点，番茄酱啊！我们在庆功宴，谁叫你还搞不清？我不信，这明明就是香肠。我是